各位听众，您现在听的是冯光远的正经时间啊。我们今天请到的特别来宾是养螃蟹达人啊林思良啊。思良刚刚在提到的就是啊，螃蟹怎么从一块钱大小这样子的小螃蟹，从中国运到台湾，然后放到他们自己的池子里面开始养这个螃蟹。那螃蟹因为其实他们发现在台湾这个气候台湾的这个水质什么的各方面的条件，其实出他们意料之外的非常适合养大闸蟹，那所以他们就开始了这个行业。那刚才思良也提过，跟他一起合作的是真正有水产背景的水产学校的博士班的学生啊，然后都是老朋友啊，然后大家一起开创了这个在台湾做大闸蟹的这个养殖的这个事业。大闸蟹就说你刚刚讲，就是说其实它在中国每年50万吨这样子的生产，那你们为什么不怕就说中国对台湾倾销？那你们不是就是你们的整个的这个事业受到很大的威胁吗？这个我们在要投入这个生产的时候，这个事业的时候，其实这个问题我们考虑过。那其实不论这个物种，不论在台湾还是在大陆，第一个它是属于节令的食品。所以其实这个大闸蟹在大陆当地相较于其他的食材来讲也是高级食材。大陆阳澄湖一只螃蟹你在当地买一只哦，可能一只哦，150块人民币比你跑不掉。对，真正阳澄湖的一只150块人民币跑不掉。600块台币。对。吃一只。那一只的大概重大概多重，一般来讲。大概130克到170公克左右。哦。大概是台两的将近四两半。那你们的这个大小跟那边比起来有没有什么有没有什么差别？台湾因为我们台湾冬天的池塘，我们的水面是不冰封的，所以台湾养大闸蟹反而它多了将近三个月的成长期。哦，你说在中国因为冬天很冷，冰封会结冰，对，所以它的那个时候养在那个湖里的螃蟹是冬眠的。哦 ，OK，因为大闸蟹在水温在八度以下的时候，它会停止进食，进入冬眠状态，它会睡觉。Okay. OK， 所以它是其实在消耗体内的这些对这些能量，反而不是在生长。对，所以其实在台湾，像自从我们开始投入这个行业之后，其实大闸蟹的大小对我们来讲不是问题。其实养出来螃蟹里头，因为在池塘里头，比如说我放养一万只，它成长本来就是一个分配，一个像常态分配，它的大小就像一个常态分配一样。那我们有办法大概是做到 70% 的左右的规格，都是将近是台两三点五两以上的规格。这就很厉害咯，因为我把整个常态分配的图形把它偏移到比较重的重量，这表示说我们现在目前在台湾的水产养殖日常的管理的技术上是非常非常 OK 的。我们目前遇到最大的挑战，我们想要去挑战的是螃蟹的成味，就是说螃蟹你吃起来是什么味道。为什么大陆螃蟹50万吨年产量，可是真正有名的就是只有阳澄湖。 OK， 对，每一家好像都在强调自己是阳澄湖。其实那个差别就在育肥，还有你平常供给它的食物。所以这些，可这些都应该是商业机密吧。是 OK。 所以我不能问。应该是这么说，因为其实我们也是误打误撞才往这条路去走啊。因为其实我们当时是为了控制一些就是大闸蟹饲料残饵的问题，然后呢引进了一个算生物防治的方法去处理我们喂养大闸蟹的食物。结果没有想到，我们你说什么叫做什么意思生物防治？因为如果说一般我们养殖户，我们为了让它为了让大闸蟹可以很快乐的成长，我一定要供给到它足够的食物。对，你要吃得够，你才能够长得多肉嘛。对，
那问题是我没有，因为它在水里头我看不到它数量，也没有办法真正去知道说它的大小有多大，嗯，所以我们只能透过采样，然后呢去换算说我每天应该喂你多少，嗯，可是在这种基础之下呢，我想要把你养大，我就会多投饲料，对，可是一多投饲料问题就来了，嗯，饲料没有吃完它会腐败，Okay, 腐败会造成水质 的问题，恶劣，对对，然后也会造成可能甚至可能是疾病感染的问题。OK，嗯，那我们当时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之后呢，我们去用一些生物防治的方法去处理这些残饵的时候，嗯，诶，我们就发现我们那年养出来的螃蟹，我们拿去给人家试味道的时候，人家回来跟我讲说，啊，你家的螃蟹有花香味，嗯。我说为什么我家的螃蟹会有花香味，我们就百思不得其解，你知道吗，嗯，后来再去找根源的时候，我们才说啊，食物出问题，食物出问题，是食物的问题，我们蒙对了。所以，嗯，当我这几年我在产期之前，嗯，我都会把我的螃蟹还有我在市面上可以买到的螃蟹一起送去给一些对味道比较敏锐的人，比如说像一些品酒会的成员，嗯，或是甚至是一些大饭店的行政主厨，然后这些都是我的朋友之类的，我请他们做盲眼试吃，然后请他们告诉我说哪一家的螃蟹的味道最棒，嗯，诶，都是我家的。所以你说这个螃蟹的肉里面有花香的味道？不是肉，它的膏里面，对，它的肝胰脏还有，哦，它的肝胰脏有花香的味道。没有特定指出哪一种花，嗯，就是那种花的香味。嗯，他不是，对，他是告诉我花香味，然后他在告诉我这些陈述的时候，他跟我讲说，你的蟹膏的味道很复杂，嗯，而且有层次，就好像在喝红酒一样。是因为我那时候开始在贩售这一种，所以说成蟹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很纳闷，就是。为什么每个人吃螃蟹开始去的那个食物的形容词，或是你现在在电视节目上看到一些美食节目的时候，嗯，他们针对食物的形容词都是一模一样的。嗯，为什么他没有办法去像品酒会或是品酒的文章，嗯，去写出可以去定义出来那个味道到底是什么，是矿石味，嗯，还是什么森林底层的味道，嗯，其实您可以这样子去表达的时候，我们可以清楚到很了解说，哎，这是什么味道。嗯，所以我那时候才突发奇想说啊，我要把我的螃蟹给这些味觉比较敏锐的人来尝尝，嗯，希望他们用他们的标准的气味的语言来描述我的螃蟹。OK， 那我在这边先跟各位听众稍微解释一下，因为思良以前最早跟我结识的时候是在品酒会里面结识，那我们那个时候其实是一起参加一个大银量的品酒会，然后这个品酒会其实已经进行十年了，对，那前阵子才是十周年的，那每个月啊，大家聚会一次，大概总是十个人左右啊，然后喝日本各地来的大饮料。那当然因为大家都喜欢这个品酒，所以最后也会一起品红酒啊，所以在这个十年的这个交情里面，其实可以说是醉生梦死，每次见面基本上都是在喝酒。那可是像世良刚刚讲的，其实就很有趣，就是说因为有这个品酒的背景，所以对食物的这个叙述啊，的确是比较有一点，就是说跟一般人去讲食物是不太一样。对，所以像我刚刚就会问，就是因为你觉得那个膏里面有花香的味道，嗯，那其实我们例如说品红酒，我们也常常会讲说这个有黑莓的味道，那个有什么味道，就是说其实讲的都挺精准的，对，你知道吧，所以就说当你刚刚讲就是说这个膏里面有这种花香的味道的话，我就会有点好奇是哪一类的花的。那当然就是说这些花这些东西，其实有些时候台湾一般的民众对于那花的这个香味，其实老实讲也不可能有那么多的那个形容。例如说，我们也许知道玫瑰的花香，我们也许知道就是说百里香，就是比较特定多一点的这种花。可是其实很多种花是没有办法去讲出它的味道，所以就是一体形容这就是变成一个花香的味道。其实像我家的大闸蟹，它最好。你食用之后最好玩的现象是，
如果你现在在市面上，不论到在大陆的餐厅或在台湾的餐厅，你去吃大闸蟹的时候，吃完大闸蟹之后，商家都会提供你一盆，比如说醋水或是柠檬水，去洗手，要把手上的腥味洗掉。是，可是我厂子里的螃蟹，你吃完之后你不需要洗手，因为手上残留的那个味道是你愿意去闻的味道。哦，我知道，那是一种香味，它不是一个腥味。那你应该发展，就是说把这些东西拿去做那个什么那个香精啊什么的。所以实际上这个跟它供给它的食物有关系。所以像我们自己的喂养螃蟹的饲料都是我们自己开配方，然后请调请台湾的饲料厂做成颗粒饲料来喂螃蟹，因为我们不供给它生鲜的食材。因为现在在台湾，比如说你常会看到那个大家介绍大闸蟹都是说请大家吃什么有机南瓜，什么有机蔬菜甚至水果，然后呢还会会说什么喂它新鲜的小鱼。其实用这种生鲜的食材进到水体里面去的时候，实际上非常容易造成水质的腐败，然后就会造成可能螃蟹死亡，其实那是不对的。诶，那我好奇，那你们的池子是实，就是说是没有流通的吗？那个水？对，我们是止水。哦，你们是止水？是止水养殖。哦、OK， 所以一般来讲，就是说养殖在台湾主要都是止水吗？还是流水？台湾一般来讲都是做止水养殖。哦，比较没有那个像是在西湖里面那种让那个水还流动。对，因为台湾的溪是旱溪型，是只有在雨季的时候才会有水。哦、嗯哼。所以你没有办法就是说固定的得到水源这方面的资源。有，因为比如说我们用的水是溪水，然后也有的是在嘉南平原里面水库有放水的时候，我们也是取用这些水。OK。但是这个有一个问题要跟观众朋友去听众朋友去说明一下，就是说一般人大概都会认为是说什么养殖业会造成地下水下陷。可是实际上养殖户不太换水。因为我们在追求一个水质稳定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在要池塘里头的生物菌的菌相的平衡。当我把水漏掉然后又重新再灌水进来或是采流水的时候，有没有其实这个养殖环境是不稳定的。 OK， 你不知道它流进来什么新的。对，不 OK。 对，那你们是每天去就说有检验哦？哦，每天会做工作日志，比如说我们现场的驻场人员有去做什么样的处理，就一定会留存记录。而且我们现场的工作人员都是经过台湾水产考试，就是那个水产技师都有那个执照的。而且都是本身都是水产养殖学系的那个大学毕业生，请他们来帮我们做这个现场管理，是非常科学的一种养殖。是啊。那不是只靠经验，不是，那不是只看那个老天给不给这个面子。对，啊，对，所以实际上像这一次我们在宜兰，我忘了那是那好像苏拉台风吧，我知道苏拉台风可能对一些地区有造成严重的伤害，可是对我来讲，其实我们好高兴，因为它带来了雨量，有没有让我换水？所以你们还是就是说他还是得换水，但是就是他并不是说我每天必须不断的抽水。哦，因为我不断的抽水的话，那个累积的那个比如说用电的电量，老实讲那个没有养殖户受得了。哦， OK， 所以你们基本上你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水质的这个整理也是其实很自然的。很自然，而且要维持，要维持到它的平衡。OK， 那就是说你们的这个整个的这个因为养殖啊跟水是脱不了关系，所以你们对于水的这个管理，你们都有一本工作日志记得非常清楚。对。哦。那万一就是说碰到天旱啊这种东西。天旱这种东西的时候，实际上也还好，就是说在台湾要遇到天旱的机会不大，因为我毕竟那个是一个土池。那螃蟹还有它有八只脚，如果说真的水面条件比较不合适的时候，没有，它是可以跑上来呼吸的。哦，会离水一阵子，这个倒还 OK。 OK， 好，您现在收听的是冯光远的正经时间啊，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再继续再
那个进行我们的第四段。